今天是个好天气啊，晴空万里，肯定单多，取餐的也快。跟刀多人说一下，手脚快一点，加速度啊！今天肯定取餐的快。取餐的快，我炒的也快，还是我快的，你看，打包打这么慢。我不是煮饭去了吗？外卖要管，堂食也要管。我发饱气了，跟你说。我看你是哈里哈气，多少号？多少号？14号，闪购9号。看一下他们拿走了没有？还挺快，我的9号、10号。每天1罐辣椒酱，这是今天的新的。还有朋友说这个要用玻璃的，我这个是陶瓷的，看到没有？嘎嘣脆。这边2罐，看一下还有没有？没有多少了，还有一点点，给它倒掉，然后洗干净，再换新的。还有朋友说要我们标注一下，不然别人不知道是什么。这标注的好吧？再用开水烫一下。这样吃法做的不够吃啊！从我观察来看，喜欢吃的人呢，他一餐就要吃大半缸；不喜欢吃的人呢，他尝都不会尝一下。基本上这几罐都是同一个人或同2个人吃。他们这个地方吃辣的人少，而且这个都是小米辣，你说有多辣？看一下这个1碗香，他说不用做，又不用做啊？对，这哪个朋友投喂的？他骑手直接点送达就可以了。感谢。这个退给他吧，行不行？上次也有朋友说，人家不要你做，你干嘛不退给人家？是不是啊？但是这个是人家专门给我们点的，他是投喂的，你退给人家，感觉又感觉丢人家面子还是怎么样？是不是啊？那就退给他。啊，退给他。你打个电话给他，看他怎么说了，叫他取消嘛。一般像这种单，我跟你说，我打电话过去，他马上就挂掉。美团来电，你的姓名和来电原因，我会帮你确认此人是否方便接听。我该说什么呢？退款吧。谢谢，请不要挂断电话。抱歉，此人暂时无法接听。若要留言，请在提示音后回复。既然你不敢接电话，那就算了吧。感谢了啊！来了一串大葡萄啊，10号啊。这里边几号？这里7、8、9都还没拿。哎，这个饭打的有点少啊。香辣牛蛙，今天的例汤还是一样，海带骨头汤。哎，老板，饭不够吃，那你可以加啊。吃的辣的话，那里也有辣椒酱。2份油豆腐，萝卜干有没有这么多？多少份啊？2份在这吃，1份打包。3份萝卜干。对，青椒炒油渣。你看清楚啊，别提错了。看清楚了，7、8、9。啊，行。现在对这些没穿服装的，我都特别谨慎。倒也不是怕把餐丢了，就是说人家骑手来没餐也很麻烦。2份在这吃吧。2份在吃，1份打包。没想到今天这个菜好卖呀！我有2个菜好卖，每天都算过准。是啊。拿毛巾给我放煤气。就把这一排煮满，土豆片。刚刚酸辣鸡杂有2份啊，这个朋友说给他多一点点饭。要等会儿，再炒了。韩式的小炒牛肉，青椒回锅肉。这个朋友说多给他一点青菜。这个鸡杂，小炒鸡块。这几个朋友吃完走了，一块瘦肉不吃，看来都喜欢吃肥肉啊。要到龙五花肉买肥一点才行。吃完了。红烧茄子，多少号？8号里边有吗？美团9号。这闪电送还真是不一般，这闪电快呀！土匪猪肝，2号桌。小炒茄子，1号桌。这又来个土匪猪肝，你这个土匪猪肝很土匪啊！美团10号，那里有吗？又没气了。水给它浇灭了。我去，苦瓜炒肉。太着急了。香干炒肉，小炒肉2份，今天还蛮多，2份的。茄子没有了，夏夏。要先把这个包打了再说。茄子，没办法，这一天茄子不够卖，来一起来，走也一起走。这个部分肉皮还剩这么多，这里也剩了一点菜，饭不够吃那里可以加啊。吃的辣的话，那里有辣椒酱。吃了多少？这个吃了大概几勺子的样子。这个桌子也是吃了半缸子吧。这个呢，这个没怎么吃，这个是完全没有动，就那2个桌子坐的人多一点，就这2个缸子吃的多一些。虽然这个辣椒酱吸引的顾客不多，但是能吸引个别顾客来吃也是好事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